原本是热闹的绕境活动，却变成一群人在乱斗推挤。原乡绕境到一半变调，变成民众推挤纠纷，警方获报立刻出面制止爆发冲突的群众。眼看场面失控，警方只好出动辣椒水制止情绪较为激动的人。有人遭警方喷辣椒水后，痛得捂住眼睛四处逃窜。台东元宵绕境活动这几天接连发生冲突，六号下午绕境时，在新生路与广东路口突然爆发推挤冲突，最后变成街头大乱斗。警方获报立刻出动快打部队，情绪激昂的群众不顾警察到场，继续吵成一团。许多参加元宵绕境的民众围在附近，拿出手机录影看热闹。在警方出动辣椒水跟严厉驱赶之下，群众才渐渐离开。报好了，好了，报！想看报我是好了，好了，有事有事。警方调查大乱斗的原因，又是乱放鞭炮惹祸。店家设置的临时摊，对元宵绕境队伍人群燃放不明炮竹。因而衍生推挤冲突形势，警方将两名嫌疑人带回分局侦办，全案因违反公共危险罪、恐吓危害安全罪移送台东地检署侦办。记者潘正贤、周梦如台东采访报道。我是张妹姿，播报新闻让我增广见闻，家事国事天下事，事事关心，也带你一起掌握每日时事与时俱进，所有最新消息热门话题都在中视。当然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。